州电书场的观众朋友们，新年好！大年初三来拜年，风调雨顺平安年，吉祥如意健康年，财源广进发财年，美梦成真成功年，五谷丰登丰收年，祝君美美满满幸福年。今天我们苏州电书场春节特别节目《春游江南访雅韵》的第4站来到了张家港。观众朋友大家好，我现在呢来到张家港市中心，身后呢就是长春园书场。作为江苏省首个中国曲艺名城，张家港的长春园书场距今有140多年历史了。它始建于清代同治年间，那后来通过改建，目前这个书场是江浙沪面积最大、规格最高，也是功能最全的评弹书场。我带您去看一下。这里就是长春园书场的内部，总共有上下2层，非常的大，可以同时容纳400多个人听书。观众朋友，这里就是长春园的3楼啊，张家港市评弹艺术馆。这里呢，不仅为我们展示了苏州评弹的发展历史，还有呢张家港评弹团的建制严格，以及呢张家港籍评弹名人的一些详尽的介绍，我们去看一看。观众朋友，这个橱窗展示的就是善说三国的名家张国良哈，他呢是我们张家港评弹团著名的前辈，还有呢琵琶一怪李子宏，还有呢张少伯、王楚仁等等，都是我们张家港著名的前辈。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位呢就是张家港市评弹艺术传承中心现任的主任季静娟，也是著名的国家一级演员。哎呦，说曹到了！好嘞，你好，季主任你好，辛苦了，辛苦了。新年好，首先给您拜年来了。哎呦，谢谢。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也给大家拜个年，祝愿大家新年快乐，大家新年快乐。好，谢谢季主任。首先向您表示祝贺啊，您的专场举办的非常的成功，祝贺您。谢谢。季凡，我觉得您的专场非常有特色，是不是跟我们介绍一下呢？好的。给大家介绍呢，必须注意我的个人专场。这个一代专场呢，应该讲策划的时间也比较长。那么这个整台演出呢，应该讲有2个方面比较有创意。一个方面呢，让节目内容上向有创意。那么其中的这个节目呢，有传统的经典之作，还有你平台头原创的短片，还有这个叫原创的台词开篇。那这个是节目内容上向比较有创意。另外的一个方面呢，就是讲表演形式上向应该讲是并且指各种传统的一种我们平台表演手法。因为一般的我们平台的表演手法呢，还是脑子三言琵琶啊说不来。那么按照我这个一代专场当中呢，有几只节目在打破之常规，我们呢在立起来表演，是既有手也有力，所以这个表演形式，我认为还是非常有创意的。那么观众朋友，我整台节目当中有一只节目，我也特别要给大家推出。有一只啥个节目呢？就是叫评话弹词组合战长沙。这个一只节目呢，自从叫搬上这舞台过后呢，得到子叫观众朋友领导专家的认可，觉着是你非常有创意的。好，谢谢。就让我们一起来欣赏一下《战长沙》。长沙出王州，能开嘎嘎嘎嘎当。把我雕工总行西十月，老你这人哟，喊声老将，而时时呼噜，理当忠心汉室，良医基础，下马归人，死而扫化，时机不算，龙刀锋刃而挥之万了矣。呀，呸！举起头，把我之地升起了终极之而要观想，刀上令能吹这山这样放马放了马。
关将军，名将奇葩多，但你王总这种小老老的当，娘内是一动手。王总想当这样，也不是请客吃饭，那个东西根本弄不起来，到起部队一早猛虎下山看刀。怕一到进门，不慌不忙，王主龙刀起，刀主毛里，刀龙响，青龙带队吃吧，打！你到当开喊了东京水，我出刀是个龙刀，一个鹰飞扬，雷击九龙山川，杀！铁马，王中有惊雷击，猛虎下山，擦浪打浪，擦浪打浪，擦浪打浪，浪浪浪浪浪浪，好啊！内分内家，天昏地暗，非所追杀。关将军晓得，今朝要起身的王总，怎能拿出自家苦家血迹，屠刀击？归是用头大计，老将军节节本能，不了马是谁的？他飞下身，听见有的声音响，关将军口如死将，回头一看嘛，哦，一个马术奇迹，王中落马飞将，那么好上上去补一刀。关将军一身光明磊落，终不称人之威。为过来道理比龙乡，王中老将手起老了，灵犀两句，雷遭交锋，去吧！惭愧呐，惭了过。将日他须开弓，却无影，再开
血亏人，他已几分明报所人，还有下令把王忠在。唯一是知避开山问候吃罢的命。诸葛亮神机妙手，鬼有让威震江上，唯一是指杀后牛，老将王忠众贵贺。哇，这个节目真的好看啊！你到世高头配的没吃的嘞？哎呀，王亮，你也晓得，你世高头是初次合作。啊，真的啊！哎，这徐卫星来是为经济两神奇把两位比我来是，你世高头保利这么几趟。哦，不容易，不容易的。哎哎，季主任，我们身后就是你们这几年获得的荣誉哈，是的是不是给我们介绍一下呢？可以的，该的荣誉呢，就是历年来我讲通过各位演员努力，在辣辣全国的比赛当中为上级受追的，我们就是在各种赛事当中呢获得个荣誉。那么也得观众朋友们交代的呢，近几年来我讲你头里向的演员侪蛮努力，获得至国家级的奖有10个以上。为上级的也有8个以上，其中辣辣2012年呢，我个人还获得至曲艺舞台表演奖。那么2016年呢，你原创平台搿个叫台词，应该是中篇弹词牵手，通过各位演员的努力，你获得至中国曲艺舞台节目奖的榜首。好的，那接下来就让我们来欣赏曾经荣获中国曲艺牡丹表演奖的短篇弹词《良心》，是由季进坚和司马伟联袂合作的。这一个良心，啥叫良心？是一个人要有一颗美好善良的心。实在一个人的思维行为，主要是看你搿颗心辣辣智慧。所以讲，女张讲银房龙山啊，属于这样一位。心善对面一个良叫善良。40开外年纪，马上去像50出头，哪会这样艰难呢？因为你头发稀少，我个脚呢还有点欠，但我比得有点像的，虽然我比你老，但是我的脚不欠。前两有个囡恩叫丫丫，不是亲生，但是从小拍拍就认得来，今年已经10岁。大大姐个眼睛高高的不亮，一只小傻活龙，跟我有点像。不过我比你大，你比我小。今朝是5月1日，囡恩丫丫的生日，善良。一个来早起来准备煮一桌丰盛的酒菜，融合诗意呢，爷侬两高头介绍手浪不吃，但要等一个人，等啥人呢？房客单身女子叫杨守平，江苏张家港人。10来世纪，前两个房子贫富宽裕，外加搿个一些一个留不了囡恩丫丫，但是被那个杨守平看中，而且愿意出多一倍的房钿。半年相处下来，关系结合，而这个杨守平来得个欢喜丫丫。丫丫还没欢喜平阿姨，一看么辰光差不多了。平常呢，一些辰光平阿姨总归走来了，那今朝为不走呢？我前两有个习惯的，在吃夜饭子呢，要看电视新闻。现在播报今日新闻。当前最有希望的年轻一代的时装设计师杨素萍女士，在这次全国大奖赛中荣获金奖，她的作品获得国内外专家的一致好评。爸爸，爸爸快看，是平阿姨！爸爸，快看，是平阿姨，是平阿姨！哎呦，我已经当你是个普通裁缝呀，原来是时装设计师了呀。虽然这些辰光，杨素萍就来着，一身时装非常得体。丫丫，师兄啊，你就来着？平阿姨啊，刚刚在电视里看见你呀。平阿姨，你真酷！这个也吓呢。今朝是那丫丫生日，等阿姨就来么一道吃生日的。那看，阿姨帮侬带着这生日蛋糕，祝丫丫生日快乐。平阿姨啊，哦，破费呢。这个也吓呢。丫丫，快点来点蜡烛。
蛋糕非常精美，放了台浪向，十支彩色蜡烛点上插哈。丫丫，祝你生日快乐！谢丫丫连续3口气，蜡烛起引，今朝个3句的过生日过得开心得不得了。丫丫，师兄，今朝真的要瞧瞧你啊！好个下个小吴家，哎，师兄啊，哎，我以下辰光想吃点粥呀。现在你要吃粥啥？哎，哎呀，我屋里向粥不完，不眼个，我到单工3点里我来接忙。哦，那不要开嘛，不要开嘛，我有了力呀。说完个杨寿平自家包包里向拿出来一瓶法国路易13AXO。哎，师兄啊，那陪我一道吃点哪呢？来，先做呢，我的今朝。谢谢，来。搿哪叫 XO 呢？像瞌睡一样死活。师兄啊，我想请教那3个问题也可以讲。哦，你有问题的？哎，搿你有问题，你说过问我。第一，丫丫是个起因，那为啥肯鲜肉？鲜肉多来肯定吃得副小苦头吧？今朝也可以讲点拨我听听。第二，那对丫丫个爷老娘嘛，还有些想法了看法家。第三，那阿蛋跟李艳为啥到现在不结婚，单身？冰阿姨啊，师兄，实际上3个问题，我一个个来回答你啊。好的。安米得来。第一个问题，哎，我哪会水里摇摇？哎，那个要从12年前5月1日早浪开始讲的。我们大家侪晓得，水脚踏车的呀，要绑腿头的呀，开出门来预备出腿嘛。一看，耶，地浪向往下一个蜡烛纸吧，里向一个小奴哭是哭得来，一张条子写得清清爽爽。5月1日凌晨出生，宝马哈星人拿来收养。我看你实在可呢，不晓得的呀，在哪里办到屋里？我为啥要水里摇摇呢？今朝我要告诉你，我还是一个企业，我从小就靠写作文弄我养大的，所以我现在水里摇摇呢，还是对社会一点点个尾巴呀。那么摇摇个爷娘养子留下来，为啥哪里读脱呢？肯定还有天大的难处。第3个问题，俺代沟恋爱，现在个 XO 吃出点味道来了。当初代过交关，有个代1代，有个代2代，有个代3代，代下来总归是不来三。不是伊比我老，是伊比我头发少，伊比我穷，顶关键呢是伊比我边浪有一个爸爸。那么我想，你都要嫌弃我丫丫这个代也不要代，说留下来为人要来交代，我干脆先回头，不代，代也不要代。师兄，那个心真好嘞，走在到不，你有点出在是吧？师兄，那为啥不问问我个为什么？不，我没啥要问呀。应该，譬如讲1，我为啥单身？第2，我为啥非要去人大？第3，我为啥晓得今朝是丫丫的生日？这个3个问题本来我倒有点疑惑呀。那么平阿姨啊，你还讲么就讲啊，不讲嘛，随便去讲你噻。谢谢，师兄，哎，那拨我几分钟时间，让我来讲拨侬听。这个12年门前，一段伤心往事。哎喽哎，风影随了心，一日走访烟，我手边又是相见女，贫穷困苦
是我身，我佛狗娘有病，小弟你上亲，这千金送得我天在身，谁在生意心真力称，我送东沙大高升，只一场中岳风声，口中有记录，落在口中声，来路中这否有声，良心厚厚我养手，别再来让我拼命工作，做出自我价值的辰光，一场噩梦开始着。一个年轻人，他天天呀最精神，还是狗狗一样亲嫩，我都是心忙爱深。谁在那一天，谁在那一夜，我的不是言语，抗不是心，与他一两一心。自从三月后，天上雨纷纷，我们想一想为谁有灵，我在他耳边讲细心，是我已有良缘，想念腹中的小生命，拿起他背影都马是他出对的声音歌手我杨守平，他是一个没良心，我等待富贵期，希望神他应恩，我梦里是我生，我是头14年，像那个愿我海几趟想打他，但是我活不落水，因为这个是我的闺女，还是你的闺女，我为了让等里走来。但是师兄呢还晓得，帕木王子这个心是黑的，假使好个跑个楼是花的，我还没办法抚养这个小奴，于是我做出一件非常荒唐愚蠢的事体，弄我娘的责任推不知所谓，推不知那细量。弟兄，你是为白呀呀，一否一。你猜我女儿与父一人，不是亲生生亲生，我始终不嫁这内中心。
感觉你是两兄，我亲妹你还拼音，我恨死身斗女臣，差对海里是亲生，谁会那句难平心？我是你的才会好做人，我是你的这段片赞的啊，弘扬了真善美，传播正能量，是的，季主任，哎，我知道我们张家港的这个老听课很多啊，是的。听说还有一种叫坐庄听课的说法，什么叫坐庄听课？哎呀，王嘞，你挨那个来听课呢，你读个只位置啊，365天。因为你是天天开放的，除脱大年夜、三年夜要回州去过年，搿个363天，就是讲搿只位置，你的名字小哈，你是一直坐辣搿只位置浪向。哦，哎哟，也是大家忠实粉丝，哎，忠实粉丝、铁杆粉丝。哎，那么我现在是张家平台队为少个举办314位，少个届314位呢？314位呢，王嘞是每年呀。你就是搿个叫有7个同学嘛，7个同学就是像1月、3月、5月、7月、8月、10月31号的12月，就是31。一般性31呢，就是叫有种市场里向呢，基本上侪是休息日。那么你呢，利用搿个31，就是为青年演员呢搭建平台，提供机会，就是举办的一种品牌活动。哦，我知道了，3一书会就是你们搭建了这个平台，让青年演员来展现他们的风采，我觉得非常有意义哈。那记住。接下来是不是给我们推荐一个青年演员表演的节目呢？可以的，以街头里向个青年演员曾志林和英静两家头合作的，叫边当金爸爸。上海国泰戏剧老板张春伟今朝到同业工会开下会，首次提出路过外滩，哎，看见外滩公园门口有一部三轮车，三轮车浪向坐下一个女人。张春伟看见女人顶开心，一望嘛。哎呀，小对鬼哇！这看见小对鬼坐了个三轮车上，只头坐在后头长，只手坐在后头走。张春伟有惊一望，不晓得哪一望么提出行当一个大周围。哎呀，今朝我出门个打开小对鬼，为了我的困觉，哪一些功夫人辣了外滩？哦。我得溜出来，到这个新郎人小包里，徐家伟上绑对了一位，可是要隆隆清爽，所以急匆匆回到屋里开门，打进课堂间，一家里的相思，想起了我的终身，我出生在那扬州城。把我卖到群楼门，哎呦喂，老板啊，侬哪能进来没得声音的？杜金啊，哎，老板啊，单官人呢？哦哟，惠州来是有门小单官的人，为何营区的单官已经走来着？小单官啊，辣楼上刚刚跑起来。那么。单官起来以后，外头出去过伐？出去过啊，可是不还搭南岗干？没得。到底出去过伐？没得。再想想看，出去过伐？没得。哟，老得干干净净呀！张春伟这个人啊，疑心病蛮重的。老实讲，连火哈屁呀呀会，还会得用毛棍来摸摸我噶。啥个？让我来摸摸你个底裤。老板啊，侬看见小单官辣外滩啊？我亲眼看见。哦，小单官辣外滩
干什呀？坐了一部三轮车了，坐了三轮车上做啥？去只手对后头抓手。我对哪个抓？对。哎喂，侬问我还是我问侬啊？不是呀，老板啊，世界浪向长得像的人老多的，我上怕侬不要一个挨得我看错他。小单官是我家主母，哪能会得看错呢？侬讲。哎呀，看上去老不得了。哎，喝来喝去，你刚刚讲的闲话当中分几代谁家位？咁么呢？让我来说两三句话，侬该桩事体瞒得这么老大。哎呀，但是单官辣流浪，我辣流下。我辣该搭地说句话，流浪的小单官也不觉得。张志伟这个人疑心病重得不得了，肯定也叫小单官下来当上这队，带得不一样是两方头谁也吃啥我噶。哎呀，这么哪办？一看没有了，流浪流下，窗侪打开了个，那么让我活龙八达高点，让流浪的小单官听见。如果你张志伟叫你下来当上这队，好看见统一。老板啊，我想出来了。想出来了。哎，单官出去过了。出去过了。哎。搿么我刚刚回转来问侬，侬哪能牙齿干只只？没得。刚刚嘛。啊，老板啊，我本来是要讲的呀。哪能不讲？哎，我已经到这喉咙口了。哎，啥人晓得？侬回到家里，面孔白，眼睛淡，我一看一下，哎，我咕咚咽下去了。好个。我现在眼睛不淡，面孔不白。单官啥辰光出门啊？哎呦喂，老板啊，可是更加吓人了。有啥吓人呢？我现在眼睛不淡，面孔不白啊。啥辰光嘛？啊，打侬前脚后脚，推背一脚。推背一脚，出去做啥？出去嘛，烫头发。烫头发嘛，前2日刚刚烫过。哪能又要烫了呢？伊烫个新色子。啥个色子？油条色。哦，油条色，喊倒是喊个。啥地方去烫啊？大马路。啥人家？白玫瑰。白玫瑰。哎，不对啊，伊个头发没烫啊。哎呀，老板啊，店里人多在了排队，所以小单官头发不烫了。不烫了嘛，哪能会得到外滩去的呢？伊心里烦，坐3轮车到外滩去兜。兜好了吧？兜好。去兜风的，搿兜风嘛兜风，哪能坐了个3轮车上，只手对后头上抓，对啥人上抓啊？不是对啥人抓呀？红绿灯转弯当中。单官，下来。流浪的小单官侪听吓了。吓得了人啊！辣发抖。单官，叔叔，做了夫妻了，哪能会叫我叔叔呢？这个叔叔叫我哪能答应？老早好开口了。小单官叫侬叔叔嘛，对个呀。哪能对个？那2个人越没领结婚证，越不好正大光明。单官叫侬叔叔嘛，侬只好后头叔叔。今朝侬外头出去过啦？出去过噻。啥辰光出去的？小单官心里想，就是觉得嘞，闲话单子喉咙口会得过来，金巴巴队里忙忙，在我的意思讲，讲呀，哥哥呢，前脚后脚，推背一脚。出去做啥？烫头发的。前2日刚刚烫过，哪能又要烫了？我烫的是新色子。啥个色子？油条色。啥地方去烫啊？大马路。啥人家？白玫瑰。侬个头发哪能会得分烫嘛？店里向人多在辣排队，所以我头发随不烫噻。搿侬哪能会得到外滩去的？
我心里想烦呀，所以手持三轮车带外滩去对风的。搿对风嘛对风，哪能坐辣个三轮车上，只手对后头照，侬让对啥人照啊？不是对啥人在呀？红绿灯周围打招呼。侬啥辰光回来个？等你后家前家台北一家。啊！老板，阿是的，对下来也是一样不会错的。还有个金伯伯，那都没亲过的，为了又不会错的，张春梅苗的割出来了。老板，哎呀，杜金啊，对，侬搭单官今朝讲得一时一样，一个是也分错呀。对的。啊，来，老板啊，干着呢。过来，搭侬熬啥耳朵？哦哟，噶五个人来，还有熬耳朵啊？熬耳朵啊，来。哦，来啦。来了。哎呦喂，老板啊！阿是大我来了。要死个了，金伯伯两只金牙齿打下来了，假牙齿镶得不牢，明朝重新去镶。老板，侬简直就打我了。小单官搿两声闲话，侪是侬教的。冤枉啊！老板，冤枉！小单官辣楼上，我辣楼下，我哪能告伊？哎哟，侬喉咙拔得这样高，烫头发，白玫瑰，有条蛇，侬让讲拨伊听啊！老板啊，侬苗头割出来了。啥个？我漏出来了。那个出了自家会得流出来的呀！好极了，杜金啊！从前我张春梅去翻人家门槛，今朝这个门槛翻到我份浪向来了啊！我又翻侬不过了。翻我不过，看上去侬今朝讨吃生活。张春梅来起身，把到墙头半边上头挂好一根皮鞭，拿到手里。杜金啊！侬看搿个啥么子？看上去是要单官今朝个事体，侪是侬搞的，不当不来事。我今朝打死你！哎呦喂！搿么侬都讲哎呀打了，算了，反打着，请听我打，谢谢。边打金宝宝零个，两个都蛮努力。对，两位演员哎有潜力啊。哎那新的一年你们有什么打算呢？哦，新的一年呢，也是这样的，也想继承传统的基础浪向，想加大力度，进一步培养青年演员。同时呢，想创作几只精品力作，就像发现个力量、战娱乐等等。那么通过各种作品呢，也想推出新人锻炼队伍。是吧？年基本上就是2018年刚刚当选，蛮灵的啊！观众朋友们，再次祝大家新年快乐！哎，对的，有空带你上家看来白相，祝大家拜年！带你上春园来听诗啊！好，观众朋友，苏州电视书场春节特别节目《春游江南访雅韵》的第4期到这儿结束了。我们明天苏州亭坛博物馆再见。学习旺、事业旺、家庭旺，旺旺旺！我来了。哎呀，儿啊！别这个娘噻，儿啊！这个娘还有后脚嘞。是想你一去3年，跟女人打相打龙带二模样，五眼的卡，浑身谁也扑上来，对都不要对，起一张水，晃一笑，孙儿娘个个跟对吹出去。